昨天是加州的罢免州长选举，照道理说是投票的最后一天，经过了这么多年来被民主党跟左派的摧残，在共和党多年来的努力下，还出了一位非常有能力的候选人。这个人有足够的名气，足够的号召力，催款的能力，保守派的人终于有机会让我们的声音被听见了，除非已经有人帮我们投票了。This is quite a story. Good question. What is going on? We spoke with several concerned voters here in the West San Fernando Valley who believe something wonky had been going on at places like El Camino Real Charter High School in Woodland Hills. What happened today and how shocked are you? Very. I went to El Camino High School to vote. Got there at 10:30.Gave her this and she scanned it and said, you voted. And I said, no, I haven't. And she said, this has been happening all morning. The man next to me was arguing the same thing. So as I left, I did the provisional ballot and left. I was just really angry. And I saw two women walking toward me as I left. And I said, don't be surprised if they tell you you've already voted. And she said, they've already done that. If I voted, how did I vote?And who did you vote for? Well, I asked the couple, the young women that I talked to, and I said, are you by any chance Republicans? She said, yes. And I said, well, so am I. And so are the two friends that had the problem at VFW. 这个新闻我相信大家应该都看过了，而且是在我们报之前就好几天前就看过了，也是我们所有观众最担心的一件事情。就是一个民主的国家如果连投票都被操控，那么干嘛要一个民主的国家？总之这个选举结果很难令人相信，特别是对于共和党的人。民主党的人则是认为说选票作弊也是为了更好的目标啊，所以说选票作弊的话也是可以被原谅的，只要他们赢就好了。我是 Ethan， 欢迎回到今天的 AI News。 今天节目是由 No Wonder Media 神奇传播赞助播出。州长选举终于结束了，结果就是我们要更加的努力，我们并没有输，而且我们会得到最终的胜利。但是你说对我完全没有影响吗？当然是有影响的。如果心情郁卒但是还是要开心的报新闻的话该怎么办呢？这里介绍一个好笑、欢乐、充满知识而且传达正确价值观以及福音的节目，神奇传播 No Wonder Media， 是由周一方牧师带领的团队以 3D 或者是 2D 的动画制作出来的小品，每天短短几句的内容，让你的身心灵都成长，让看圣经更有趣，让生活变得更丰富。千万要看到我们节目的最后，我们会提供一些小小的 sample， 也请各位继续透过 Coffee 的会员来支持我们的事工，让我们可以把这个节目继续的做下去。我从来没有看过一个这么明显作弊的一个选举。我们每一个人的这个群组里面也一直都说这是要小心这次选举的作弊，但是左派的媒体已经用全国的力量来告诉我们说这些是无痛呻吟啊。以下是 MSNBC 的片段，说选举是明天啊，你们这群共和党的弱智到底在吵什么东西啊。Go to that campaign website, the top Republican trying to unseat Governor Newsom.And just click there at the top where it says Stop Fraud. You click on the Stop Fraud tab and look. Turns out this dude has already lost. Gavin Newsom has already won. It's the future. We can see the future. The election hasn't even happened yet, but the Republicans are already very, very mad that they lost the California recall election. And they are already claiming they only lost it because of all the fraud they saw on election day, which in real life hasn't happened yet.也已经有各式各样的疑点浮出水面了，例如之前报过的 LA County 的邮寄选票上面有两个洞，其中一个洞是可以看到你的投票结果，还有大量的邮寄选票也已经有人改了名字之后或者是搬了家了之后都收到了选票，同一个人就有四张不同的选票，不同的名字还有不同的地址各两张，还有这次你可以自己打印自己的选票。简单的说，要我们再次相信选举，特别是上次 Joe Biden 那个完全不可能的垂直上升之后，基本上是不可能，我们不可能再相信选举了。我们很希望这个国家是在乎人民的声音的，但是过了2020的总统大选之后，我们知道这个政府更在乎的是死人的声音。有一个人，我们确定去世了，而且他也接到了邮寄选票。这个人就是1月6号唯一的牺牲者，就是在国会那个地方 Ashley Babbitt， 还有另外两个没有住在那边的人都收到了邮寄选票。这张照片是从
Justice for Ashley Babbitt 的 Twitter 账号来的，同时也是帮 Ashley Babbitt 的家人筹款的组织。所以说，如果有人想要去帮助他跟他的家人的话，欢迎去找找看他们。简单的说，就是左派一直在强调的事情就是合一，他们的做法就是所有的人必须自愿的完全服从他们，这个就叫做合一。只要不服从的话，就是反革命、反国家统一、反科学的叛乱分子。这一点我们可以在这次的911纪念日上面看到。我真的不知道到底还有什么好纪念的，特别是 Joe Biden， 我不知道他为什么还有脸出席这个活动。不只是这样，奥巴马、克林顿、小布希也都在场，各位就知道 Deep State 里面没有包括哪一位总统。那个不在场的总统就是反合一的代表。 OK， 小布希这个曾经以为是个右派的总统，我没有投票给他，因为那个时候我还在上国中。他甚至把保守派的人跟塔利班的恐怖组织放在一起比较。我很不想要讨论这个无耻脑残的演讲，所以说想要看的人请自己去上网找。我们现在看 Kamala Harris 也莲花小姐告诉你合一到底是什么。 We were all remindedThat unity is possible in America. We were reminded also that unity is imperative in America. It is essential to our shared prosperity, to our national security, and to our standing in the world. And by unity, I don't mean uniformity. We had differences of opinion.In 2001, as we do in 2021. And I believe that in America, our diversity is our strength. 多恶心的谎话！ Unity doesn't mean uniformity. 合一不代表统一。 No, 他完全是在骗人的，他完全不认为多元有什么必要性。跟所有你认识的左派总统一样，你可以看Kamala Harris 的国会投票记录，是一件非常明显的事情。他是一位为了要达到所有的人完全服从而不择手段的人。各位还记得他在总统大选的时候说了很多事实吗？他说 Joe Biden 种族歧视、性别歧视、性骚扰，结果他后来上 Stephen Colbert 说那些都是假的啊， It's for a debate， 都是为了辩论才说的。这些人为了要达到人民完全的服从，可以说任何的谎话。以下是 CNN 的记者 Jim Acosta 说，美国怎么了？为什么不合一？为什么你们都不乖乖的听话呢？ We didn't just become divided. We let hate into our hearts for each other. There was an expression used after 9/11. All gave some, some gave all.We don't really do that anymore. Some of us don't want to give anything at all. We live in separate worlds now. We don't agree on the same facts anymore. We can't even agree on wearing masks or getting vaccinated to end this pandemic. 为什么不合一？你们这群人连口罩都不愿意戴。我们只是要求你打完疫苗之后还是要继续戴口罩啊，为什么你们不乖乖听话？为什么你们这些基督徒还要在那边说什么手印、疫苗护照？为什么就不能让我好好的插你就好了？我告诉你，你们这群没有打疫苗的美国人，我已经算很有耐心了，但是我的耐心是有限的。这句话不是我说的，是 Joe Biden 自己说的。我们来看一下，因为你们这群人不听话而失去耐心的民选总统。 My message to unvaccinated Americans is this. What more is there to wait for? What more do you need to see? We've made vaccinations free, safe, and convenient. The vaccine has FDA approval. Over 200 million Americans have gotten at least one shot. We've been patient, but our patience is wearing thin.And your refusal has cost all of us. 对，这就是合一。OK， Joe Biden 代表的合一，合一队长 Captain Unity。OK， 这个接受多元、无限包容、使用理性科学理解的这个 Captain Unity， 在跟你说，我已经没耐性喽。
主流媒体一直以来做的事情就是说合一就是要完全的服从，我们要合一的去做什么事情，我们只要合一，只要服从领袖跟专家，一切就会都没事了。但是还是会继续出事啊，那怎么办呢？一定不是我的错，一定是有人不合一。我们现在就是要合一起来，找出这些不合一的人，这个就是左派。今天我用台湾的例子，除非不得已，多数人能不出门就不出门。到5月28号前，为期两周，双北升到三级警戒，但民众宛如自主封城。网友写下，看好了世界，台湾人只示范一次，在两周内解除三级，吸引不少人转发，对台湾防疫信心喊话。还记得当时有多少的明星在那边说，台湾的疫情多棒多棒多棒，台湾人多服从领袖完成革命，之后疫情还不是爆发了。说什么世界看好台湾只做一次哦，然后疫情爆发了之后呢，就开始说什么哦，这个人偷打疫苗，这个人怎样怎样怎样啊，某个人在路上的时候抽烟没有戴口罩，所以说怎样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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个就是 Joe Biden 要的。不管疫情的情况是怎么样，我们要的只是人听话而已。左派的合一就是不能有任何的阻碍，你不可以有任何其他的想法。别的想法就会造成分裂，这个样子就不合一了。会造成分裂的原因就是因为你不服从他们，简单的说就是你无法促成合一。这群无耻的总统参加了911的纪念活动，再扯的就是新冠肺炎就跟911的恐怖攻击一样，我们要完全的合一，但是 COVID 跟911完全不一样，而且一点关系都没有。先不用说你们这群人并没有跟911一样要要求促成 COVID 的中国政府负责，甚至你也没有要 CDC 跟 Dr. Fauci 负责，而且 COVID 的范围是全球的，并不是只针对美国的。但是他们会这个样子比喻，原因只有一个，就是在说这些不听我们话的人，这些不打疫苗的人，就跟911的恐怖分子一样。小布希还无耻地说911这些恐怖分子就跟1月6号国会山庄的暴动一样。主流媒体 MSNBC 也说，对啊，就是因为这些人把自由放在前面，我们才没有办法对抗病毒，就是有一群美国人造成分裂。 I guess the best way to look at the two battles that the country engaged in, we had an outside invader in Al-Qaeda, and so we were able toUnite. We had a common enemy with COVID, this invisible enemy. We're not able to do it. And you know, Willie, thinking about this all week, when you actually, sadly, you look at the arc of American history, polarization in some ways is more common than us coming together. We came together to beat the Nazis. We came together at times during the Cold War. We came together after 9/11. But we also spend a lot of time fighting each other, whether it's dealing with race in America,or invisible fights. Right now it's COVID. Just wait till we're trying to deal with climate mitigation. If you think COVID's been polarizing on the country, wait till some of the tough decisions that are going to have to be made regarding water and things like this. So the sad thing is if we don't figure this out on this divide, you know, again, COVID's just this fight. We got a lot of other problems to face too. 是的。任何事情，你的想法、你的看法、你的做法跟他们不一样，你就跟911的恐怖分子一样。多元家庭、黑命贵、种族歧视、性教育，你就是恐怖分子。特别是在新冠肺炎上面，新冠肺炎跟911的恐怖攻击完全不一样。如果要解决新冠肺炎的话，很简单，就是去打疫苗。如果你跟我一样不打疫苗的话，那么就要跟我一样承担如果我得了新冠肺炎的风险。新冠肺炎的疫苗是什么意思？就像你在恐怖攻击之前你可以离开双子星大厦一样。另一个就是911恐怖攻击的时候，这些恐怖分子是有充分的十足的政治目的，病毒没有政治目的。光是这一点你就应该已经知道谁比较像恐怖分子了，使用到恐慌而造成人民害怕，来达到那些完全服从自己想法的那一方，那些人就是恐怖分子。我们来看一下另外一个 MSNBC 的主持人 Nicole Wallace， 他说这个疫情跟911一样啊，我们国家有好多的恐怖分子啊。Well, I think
think there are so many parallels to how much more difficult it is to do any of the things that anyone who has spoken today has done, to call the country to a higher purpose. You've got politicians and prominent folks in the media outraged by steps that a president, not too many presidents after the one we heard from today, would try to save his country from an unthinkable death toll. I mean, as many people die every 2 days as died on September 11th in this country, who don't have to die. Anyone in this country over 12 could be vaccinated. And people who are vaccinated are not the ones tragically packing ICUs in this country. 然后之后他们在说，为什么没有合一？到底要怎么样子？为什么还不合一？因为左派把所有使美国合一的元素全部都摧毁了。我们的国旗，我们的国歌，我们的信仰，我们的宪法全部都被破坏的情况下，你却要我们合一。这个就是我看到小布希的演讲非常难过的原因，因为他完全踩入了左派帮他打造的陷阱里面，而且他是在帮一个彻底摧毁他在阿富汗的所有功劳的一个脑残站台。小布希进入阿富汗的时候，美国基本上是合一的，整个国会只有一个人反对阿富汗的战争，连奥巴马在2008年的时候都说那个战争是正义的。然后 Joe Biden 在20年的纪念日的时候完全放弃，完全投降，而且在纪念碑前面说，你看我有多棒，我做得多好，这简直就是在那些人的坟墓上吐口水。If you had told anybody that we were going to spend $300 million a day for 20 years to try to unite the country after we got bin Laden, after Al-Qaeda was wiped out there, can Al-Qaeda come back? Yeah, but guess what? It's already back other places. What's the strategy? Every place where Al-Qaeda is, we're going to invade and have troops stay there? Come on. 不是吗? Come on.整个全球反恐 War on Terror 的方针一直以来就是，只要有一个国家包庇恐怖分子，我们就会派出正义之师来歼灭他们。这是一直以来反恐的方针跟目标。共和党现在分成两种，一种是加入左派，屈膝称臣，像小布希这个样子，在说拜登好棒棒啊，对不对？拜登在合一啊，我们要合一啊。另外一种就像川普这个样子。你知道为什么川普卸任了之后还这么得到保守派的共和党支持吗？就是因为他没有在那边玩左派的游戏，他知道什么是对的，什么是错的，他知道 Joe Biden 的总统职位是作弊来的，他知道合一根本就是个假象，控制才是他们要的东西。现在所有的政策 COVID、国防预算这些东西，全部都是为了要掩埋他在阿富汗有多失败而已。川普没有，我们来看一下川普911的时候发布的影片，他没有跟那些软脚虾的共和党为了自己的饭碗当孬种。It is also a sad time for the way our war on those that did such harm to our country ended last week. The loss of 13 great warriors and the many more who were wounded should never have happened. The leader of our country was made to look like a fool.And that can never be allowed to happen. It was caused by bad planning, incredible weakness, and leaders who truly didn't understand what was happening. This is the 20th year of this war and should have been a year of victory and honor and strength. Instead, Joe Biden and his inept administration surrendered in defeat. We will live on, but sadly, our country will be wounded for a long period of time.We will struggle to recover from the embarrassment this incompetence has caused. Do not fear, however, America will be made great again. 这是一个真正的总统，一个说实话的总统，没有在自己骗自己的总统。他把目前的现实全部都说出来。这个国家不可能合一，因为合一的定义不是你别来烦我，我会管好我自己。合一变成要完全屈服在左派下面，这个国家在做的事情有多丢脸，他清楚的指出来。但是告诉我们，我们还是有希望的。America will be make great again。我在这边再一次强调 ，Make America great 不是川普一个人的责任，
是他的使命，也应该是我们每一个人的使命跟责任。我们要传达正确的价值观，而且勇敢的站出来，而且教育好我们自己的小孩子 homeschool， 守护好我们自己的价值观，继续传福音，开公司创业，帮助更多相同理念的人，让保守派可以突破左派的企业，让我们可以再一次的称呼这片土地为自由之地跟勇者之家。感谢大家收看今天的新闻，接下来就进入我们的看看留言吧。好，来，我们来看昨天留言哈。第一个问题说，台下坐多少人呢？这当时一听啊，拜登在上头一讲话，这底下是掌声雷动了哈。对，然后拜登说，你们要再选一个川普上去吗？然后大家说不要，那声音超大的呀。反正人数应该是比他自己竞选的时候多很多了。对。好，来，我们来看下一个问题哈。感觉还得接着做，绝大多数都坐享其成的人来说，改变是要他们的命，接着当左奴，接着不劳而获，心里安很安心安理得吧。哎呀妈，能不能行错呀？yeah， 没有错。这就是加州最大的问题。为什么加州的 homeless 会这么多？很大一个原因是，你看这些 homeless 的话，他们都是外来人口的，他们是从别的州特别搬来加州的。为什么？因为加州这边的福利好，而且你还可以去抢商店，950块以下就不用算一个罪。所以说，为什么会有这么多坐享其成的人在？就是因为我们有太多的福利政策。毫不客气一点说，很多华人移民为啥移民来到美国？他们不知道美国为啥好，他们就知道美国挺好的。他们也不想去了解说美国跟这个基督教到底有什么关系，什么神不神的，美国给福利我就来。我亲眼在这个超市里看到哈，有一个50多岁的中年女人，打扮得很漂亮，高跟鞋那个衣服穿的都很体面的，都很好的，手里拎着 LV 的包，她在我前面结账，拿出来个那个食品卡。Yeah。 然后呢，那个超市的大妈跟她说，结账的那个收银员跟她说，你这个食品券是不能买那个塑料袋的，他说你那个袋子要用现金付，然后你那个什么的话，他说你这个吃的这个卡只能付吃的的钱，说这样可以吗？然后这个女的说，啊，那我就不要袋子了，因为他有车啊。yeah。 他把这吃的都装到推车里，推出直接放车后备箱，到家里再拿下来就好了。所以这一幕真的让我瞠目结舌呀。yeah， 不只是这个样子，我还就是因为我的外婆在老人院嘛，那老人院那个地方的话，它就是有白卡，各式各样的福利或者什么之类的，很多里面的东西，因为白卡基本上是给穷人嘛，不是给有钱人的。他们送那些老人回去的时候，那些老人的家全部都是那种百万名屋 ，Arcadia 二阶那种百万名屋。然后他们只是要，就是他们把钱全部过户给他的儿女，对，然后呢自己去领这些东西，因为这东西是免费的，这东西不是免费的，这东西全部都是别人的纳税金做的东西。所以说就是有这个样子的机制还有福利政策，才让这么多的人愿意去当政府的奴隶。你这样子的话，政府不是给你自由，政府不是给你免费的东西，政府是要你当他们的奴隶。是，所以就是我们看到这个文化翻转的工作需要做的有非常非常多。对，然后给人做这个心理建设的这些概念的一个 setup 非常非常多的东西需要去做。所以我们大家一起加油啊，未来的路还很长，我们要做的东西还很多。接下来是来自 Leaf Mayflower， I like the name。 拜登曲线都能畅行无阻，在小小扭身不是在小小的扭身更不在话下，今天还能相信选票，太小清晰了，小清新了。哎，这话你说出来多让人伤心哈。对啊，你说我们相不相信这次选举？当然是觉得是我们希望可以相信，我们希不希望能够公平的选举？如果今天是公平的，然后我们输掉的话，然后你在新闻上不会看到这些小动作的话，我们是很愿意服从他们的。对啊，因为如果事实就是人们就是这样选出来的，那就这样啊，就没办法啊。对，然后我们如果说真的不爽的话，我们有这个权利可以搬走，但是现在就是这个样子。你邮寄选票这么多，然后死人接到选票，我就接到了两张，然后呢就各式各样的东西，然后你去投票的时候你不需要看 ID，你各式各样的人你都可以去投票，
我觉得这个东西是非常非常不公平的。那如你住加州的话，你现在唯一能跟加州政府抗议的方法就是搬离加州，然后不要在这边付走他们州的税了，然后让这个地方继续有福利政策，然后搞这些东西。因为我实在是找不到其他的方法解释这一切了。Yeah, that's so sad. 因为之前就是因为总统大选的关系嘛，然后之后加州越来越烂，在去年的一年有很多很多人都搬离加州。那你说这一次我们看到昨天他开票出来一个结果，然后我们大家知道这就是作弊做的嘛，那怎么办？接下来是不是会有更多的人要搬走？什么40分钟之内开了 50% 的票？对，这个东西是怎么来的？这个数字是怎么来的？跟那个大选的时候，总统大选的时候一样，开出来不到五分钟，啪，马上变蓝的。然后 Arizona 红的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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啪、嗯，就是他想怎么做都行嘛，这就是随便了，他根本也不管你说啥，他不管说哎假的都不管，你爱说啥说啥，我们就这么开了，你们就是得服从啊，现在就这样子。Yeah, 我在 LINE 上面看到有人说可以告到最高法院去，这个基本上是不可能的，因为这一次是州的选举，所以说。最高法院是没有任何权力来去管州的选举的，那州的选举是要有一个公正的州的最高法院来去管这件事情，但是州的最高法院全部都是民主党这几年派出来的法官，然后国会还有州长全部都是，等于说三权分立这个东西全部都是一个权 ，OK， 全部都是一个力量，一股势力，所以说加州你要翻转什么东西是非常困难的，这就是为什么我们会这么在乎这一次的Recall election， 因为 recall election 或许是加州唯一可能翻盘了对的机会。好，没关系，虽然呢情况是这样啊，虽然呢我们因为我们一忙了这个事儿，忙了有一阵子，专门就是去做这一次那个 recall 的 election 的东西哈，但是没关系，虽然是比较失望。但是我们还是该做什么要做什么了哈，也不能说因为事情是这样所以我们就放弃什么也不做直接躺平装死，那也不可能，这个不是一个最好问题的解决方式哈。所以我们该怎么做还是怎么做，在这一次的这个里面我们看到有很多问题是需要我们去解决的，包括我们基督徒群体里面，包括我们这个右派的群体里面等等等等，有非常多非常多的问题，有非常多非常多的思想观念是需要我们每个人去解决，是需要我们每个人去传播的哈。没关系，我们来看看这个神奇传播的这个小短片，真的太好看了。其实我每次我都希望能不能长一点啊，太短了，一两分钟不够看啊。而且这些小短片真的做得非常精美哈。那大家，我们下面就一起来看一下神奇传播给我们今天带来的小动画片。我是弗丽莎，我是伊森，那我们就下次再见了，拜拜。这一天，小李又约了老王出来喝咖啡。有什么事儿让你晚上还纠结着？哦，那天和您聊完之后啊，我回家想了很久。我接受了信仰没有本土或是洋教的熏陶，但是呢，当年八国联军压迫我们的时候，西方的宣教士们都是帮凶啊，这个我可接受不了。哦，你认为他们都是靠着洋枪洋炮进来，当作帝国主义侵略的工具了？对啊，这是大家都知道的历史啊，怎么了？难道不是吗？其实啊，我们很多人都对这段历史有错误的认识。虽然许多宣教士是跟着不平等条约进入中国，但是他们却没有参与压迫中国人的行动，反而对那时代的中国人带来许许多多重大的贡献。哦，此话怎讲？满清末年的时候采取锁国政策，外国宣教士一直不得其门而入，后来因着清朝与各国签订五口通商等条约而有机会进入中国。他们放弃了在自己原来国家里优渥的生活和事业，来到落后贫穷的中国，给中国人带来先进的医疗、高等教育、戒除鸦片、扶助贫困等重大贡献。哦，是真的吗？是啊，中国妇女千年来缠足的恶习，是在英国宣教士麦加温夫妇十多年的努力奔走下才得以解放的。哦，除此之外啊，大家都不敢碰的麻风病人，也当时只有宣教士建的麻风院才肯收留他们、医治他们。至于孤儿院、养老院这些慈善事业，外国宣教士更是出钱出力、牺牲奉献的为中国人来付出，这些都是历史上有凭有据的。啊、哦，那之前太孤陋寡闻了。这么说，外国宣教士原来对我们的贡献实在是了不得，我还真的是误会他们太久了呢。哎，所以什么呢？所以我觉得外国宣教士绝对不是什么侵略者。